除此之外，这件毛衣还热卖，女主角穿这件毛衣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有一些奇怪的美学或奇怪的，总之这件毛衣热卖啊，就跟大受长线当年那个织田裕二穿那件风衣大卖一样。它是个古风潮，那这个风潮，我稍微讲一下故事的简介啊，可以大家或许可以想象出，至少我觉得当初看到这个故事简介的时候，觉得这个我想追。这位女主角是那个丹麦的警局的总探长，叫莎拉。莎拉有一天，她虽然当了总探长，她要辞职了，所以她很年轻。她辞职的原因是因为她想要带儿子远赴男友所住的瑞典。丹麦、瑞典，大家会想象那个地图，丹麦的纬度比较南边，他去瑞典离开丹麦，所以他不干警察了。可最后一天上班呢，就已经要交班了，就已经要卸任，就发现草中火爆，发现说草中有可疑的物品，所以他跟要接任他的另外一个总探长另外一个男性叫迈尔，姓迈尔，跑去调查，就没想到发现。一个失踪的19岁高中生叫娜娜，沉尸在市长候选竞选团队租车的后车厢。死的出现开始是一个年轻人的样子，然后跟市长候选人有关系，跟政治有关。就在调查过程里头发现到说，警界开始施压，他长官开始施压，已经要离职啦，这件事情就交给其他人办啦，就不需要那么的。他过去办案就是一个很那种咬住骨头不放的狗一样，非得找到真相，找到真相不可。所以他觉得，要去瑞典的事情可以不用开掉来办案。然后影集本身很好玩它一季是只有10集，第一集比较长，但每一集的进展的时间就是1天。跟美国之前有部影叫24小时，它每1个小时就是对到1个小时，有点像每一集就看1天的进展。所以一集看1天进展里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就你发现到说，在调查的过程里头，你会发现很多原本看似美满的、平和的表象，就一一被揭露，包括这个女孩子的家人，包括这个政治人物，包括警局的内部。而且呢，你一路在整个故事进展里头，你一路在推翻过去我们对于某些人的美好想象，就是他的生命被揭穿。而在被揭穿之后，你看你发现说，既然 A 不能相信 ，A 相信的 B 是可以相信的，搞不好。那 B 如果不能相信的时候，他故事里头分几条线进行，其中一条是家属那条线，因为女儿失踪，后来发现死亡，家属那条线在进行；一条线呢是查询，就警方在办的这条线；另外一条线是政治人物要选市长啊，所以这个丑闻或者这些会不会造成选举冲击等等各方的角力的结果。它就显现的是，其实这个故事它不尽然要在北欧发生，不见得要在丹麦发生，所以后来它很快的被改拍成美国版，叫《The Killing》谋杀的 Killing。而且这个快速被移植到国外的版本，还包括边桥谜案。边桥谜案，这会有2个字啊，抱歉我不会念这2个字的发音，但前面那个字是瑞典文。后面那个字是丹麦语，为什么？因为它整个故事发生在有一个资料，一具尸体被发现在哪里呢？大家回想一下前面讲，瑞典跟丹麦中间国与国中间是有海域的，还去建了一造跨海大桥。那这尸体好死不死就在桥中央，然后2国的边界中间刚刚好就是那。所以2国警察不得不就瑞典也好，丹麦也好，两边的警察就要一起来办这个案子。这个很好用，为什么呢？因为很快的就有2个国家超过去，一个是美国就跟哪个国家？墨西哥摸边境一样，一具尸体就躺在那边，要2个国家来办。另外是哪里呢？是英国，但英国没有跨海大桥，怎么办？它是英法隧道，所以它的剧名就改名叫 The Tunnel， 就是隧道。那隧道之中要4个人，接下来大概2个，南北还有中间3个。然后有人讲说，那台湾跟大陆中间可以有当然也不错嘛。它跑出来的趣味点就在于，虽然刚刚有提到都是北欧国，都是北欧国家，警察制度有点不同，然后国家的文化也不一样，
甚至说，因为毕竟要查到底死者是哪一国人，嫌犯是哪一国人，你总要跑到对方的体系里头，谁来主导，谁来配合，这中间有非常多。原本如果放在美国的推理世界的时候，它可能会是比如说一州的州级，跟这一州里头的某一个市的市级或者是冲突，比如像洛杉矶，加州跟洛杉矶市会有这样冲突。为什么看到日本？日本发生在东京，为什么在神奈川？东京的警视厅跟神奈川的县警中间的故事。这样的一个设计其实也不算是一个新的桥段，但问题是它让男女主角大家都说这些影集的故事都很聪明，都不让男女主角产生恋爱情愫，让他非常专注的在冰天雪地也好，在那种日照不强、整个很有北欧氛围的故事底下，你发现到这两个右边这个故事，这两个警探，对，这两个警探里头，他们的个性一个原本就很天真浪漫，一个是实事求是，他两个还有，而且磨合到后面，你看起来是一方面开始找真凶，往真相推进，另外一方面在剧情的进展当中，你发现到这两个人不是他们的感情有问题，而是这两个人有一些跟我们看到的第一印象不一样的另外一层性。所以在这两部影集以及我前头介绍到的北欧推理小说都呈现一个很强烈的个性，就是他们是以人作为主导。而这个人呢，过去我们在看犯罪推理小说的时候，大概集中在几个人身上。第一个就是侦探，理所当然的；第二个就是犯罪者；那第三个是第三群是犯罪者相关的人，包括被害者啦、其他的嫌疑犯啊等等，就把这个拼凑出来。可是拼凑过程里头都越来越偏向功能性，所以功能性是对凶手很狡诈，他会想出好多个逃脱的方式，然后好多个警察你找 A 不是，找 B 不是，然后你在翻书的时候，大家会习惯嘛，就原本400页的书，你翻到350页的时候，对，凶手应该快出来。那你发现到，如果在前100页，然后侦探就告诉你说，我抓到了，我锁定了某个对象，那家伙绝对是个烟雾弹。所以这些已经是大家在阅读推理小说习惯的，甚至你不读推理小说，你看影集，你看电影，你习惯这个公式之后，北欧的故事跑出一些脱离公式的书写，但是脱离公式的书写是很卖的，是引发大众好奇，是让经济学人会愿意写报道，把它当成是一个，我晓得这可能是一个文创产业吧，它是一个文化，是一个文学上面的。除了我们会去讲经典之外，它带给大众、带给阅读耳目一新的感受。可是回头来看，这耳目一新的感受之余，里头它也在更深入了。比如说，我最近在演讲当中也会提到例子，为什么那些美漫英雄风光的背后，你一定要写到他心里头有一难民，有一个不为人知的，然后或者一个突然跑出一种很大的利益，然后所以我要拯救其他人。不然以前看钢铁人，以前看超人，都把敌人把对方痛扁一顿之后就结束了嘛，打包回家开开心心。那为什么一群人愁眉苦脸的坐在以前卖那个沙威玛的店，一脸很累的在那吃饭？所以北欧的故事，或者说北欧代表的是某一种现在主流推理书写的批态，应势而起。在那应势而起的过程里面，我说它展现出来的，却又是在这个类型以外，我们希望从文学中看到的属于人性的那一块挣扎、背叛、信任，它是自莎士比亚或是更早的文学创作里头就不断去重复的主题。而重复主题当中，有一个主题是我今天一直没有办法提嘛，这是一个没办法提的地方，就是北欧其实有非常深厚的文学书写传统，就是我刚前头提到的像都市童话，但从年纪轻的到年纪长的，从儿童、青少年到成人的，他们面对到的人生每个阶段对于事情的书写、故事的书写描述，一路添加进他们生活上面所遭受到的，即便是超话题，
的故事，我在龙城女孩，连带会去想象当初写这个可爱童话故事的作者，他毕竟是个成人，就如同我们在看 J.K. Rowling 在写《哈利波特》的时候，虽然它是一个奇幻的世界，可是他为什么要写这个故事呢？他写这个故事告诉读者的，除了表象那一层之外，还有哪些呢？这些又却是青少年读者他可能在未来的人生当中会遭遇到成长也好，遭遇到的变化也好，让他变成成人，变成更成熟的人的历程。那这个历程呢，其实在今天的介绍里头，最后这里有一个列表。现在这些列表除了一些我是把整个华文目前有出比较知名的犯罪小说的作者名字列出来。法勒夫妇前头介绍，然后 Peter Hawke 在上周跟星光台湾的出版社有出过 ，Michael 也是前面介绍过了，来到拉丁是引进Karen Forson 可惜他没在名字，他是大陆的出版社，奈斯伯没有是Introduction 是那个皇冠，然后宝山湖景观，这些都是台湾已经出过的，包括他们的第一本书的年代，然后他们的国籍，瑞典非常多。然后挪威也不少，冰岛这边非常特别，他的电影曾经拍摄过。那部电影我当初是因为那个金马影展看的，有一个画面让我非常 shock。男主角去买了晚餐回家吃，然后呢就让我去买外带，我去了发桌上，发桌上的时候，电梯就在是一颗羊的头拿回去当晚餐吃。那突然我接下来的电影好像2分钟我就呆住，不知道原来这是一个晚餐啊！电影就从这些他们其实很习以为常的北欧生活，你会感到某一些以我们来讲异文化里头有趣的事情，好，还有下一场，这边有10个，我们通通整理了20位。人民出版社的这个除了人民文学跟湖南文艺这2个是大陆的以外，其他都是台湾出版过的，大家可以来参考看看。Russell， 然后这本很有趣的，讲的是3秒风暴，他讲的是一个原本作者就是一个卧底的记者，然后他跟另外一个是有过犯罪经验的2个和谐的一部犯罪冒险的故事。2007丹麦这位是奇幻基地最新出的作家，尤西阿德勒·欧尔森是继Russell 跟奈斯伯之后非常重要的一位作家。大家可以看看机会的办。好，那今天不好意思，超出一点点时间，不知道大家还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我先把时间。